大家好，昨天还说暴雨呢，今天洪水就来了。一大清早我们起来就跑到河边去看一看，当然这个是我们的小溪，小溪已经填满了，而且还上了岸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去看的是 Bellinger River， 是一个很一条大河呀，在我们镇上也算是波浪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昨天晚上在Webcam 上看，它已经被水淹了。今天早晨我们想去看一看那个到底是什么情况。你看这到处都是湿漉漉的，我一走过这棵树我就担心它上面有蛇。现在路已经封了，这是在朝着河边走，一早上起来就已经有人来围观了。那站着打着伞那些人都围观，嚯，这个河它有多高呢？这个桥它有6.5米。在前些日子由于大旱呢，它这个水呀、大概下去能到小腿肚子这么深。但是你看现在6.5米，那说明这个水现在已经积了至少5米以上，这一夜之间呢就积了这么多水。那这还是风险挺大的，如果到10米以上就有可能到了离我们家不远的地方了，这个还是有点吓人的哈。那个他们早上起来一大早，你看这些，这是露营地周围的露营地，因为我们这个小镇呢、是澳洲比较受欢迎的一个营地，放假的时候有不少人来露营，估计呢应该已经是走了，这几个营地基本上也差不多空了。但是我们看到就是有帐篷的基本上要么放在车顶上要么就淹了，所以呢这还是有点风险的。你看这个是蝙蝠的地方，有蝙蝠的地方就是 Flying Fox。 我们跑这儿来呢，由于下雨以后它那个蝙蝠的味道非常重，我们去那儿看一眼，他们因为天气不是很亮，所以他们这些蝙蝠白天也还在那儿飞。去岛上以前可以直接走过去，现在应该是得游泳了。你看这人有腔调吧，就即使在这么大雨里边，他那个狗还穿得漂漂亮亮的，打扮得很精神在路上走。我们现在再去这个河的上游再看一看，我们平常有的时候在那个上游那地方游泳，那个河水是绿油油的，背后的这天光啊蓝色的，飘着白云，哎呦你看现在变成这样了，改黄河了。哎呀，这一时半会儿估计也游不了了。你看这周围呀，这个绿的呀，这各种树木上都长了第一苔藓，全都出来了，好像到了英国一样，长毛了。在英国的这个感受就是住在那儿，连人都能长毛。那你看这个吧，这一路走过去，这些树啊都滴答答了，走着走着这雨就开始又下起来了。你看看下到什么程度啊？已经我还没到家就已经又淋着精湿了。不知道那河边有什么情况，看那工程抢险车又过去了。从这可以看一下这水到底流得有多快，你看这一路走叮叮咣咣的响啊。这向日葵倚在这个波巴布树上啊，像一个弥勒佛靠着弥勒佛一样的舒服啊。哎呀这个雨好大呀，你看看在走的这竹子应该是最高兴的了，都已经干的有一些都死掉了，现在又恢复了生机呀，看颜色又鲜艳起来了。说到这里再见。